习胖上台以后呢，重提了这个枫桥经验啊，60年代初源于浙江，被当年的公安部部长谢富治拿出来给毛泽东批示。毛泽东批完了以后，开始在全国推行，其实就是我们今天看到的维稳，群众斗群众，用10个好人包夹1个坏人。相对枫桥经验，其实在他之后紧接着他，还有一个在四清运动中，由王光美、刘少奇总结出来的，叫桃园经验。坐飞机，这个逼供信，死了很多人。现在我们看到他只提了枫桥经验，那么桃园经验会不会也拿出来呢？看起来好像不合法，是吧？建立一个法治国家应该来说桃园经验拿不上桌面的，枫桥经验是可以的。其实真实的你要看一看这2个经验，你都可以看到违反法治的这么一个基础。因为从中共建政以后，当年是先使用了国民党时期比较倾向于共产党的一些法律工作者，包括当年的大律师史良让他担任主管法律工作的部长级职务。那很快连律师这个行业基本上都撤销了，然后我们看到的所谓的法治就变成了人民民主专政，一直到文革之后才开始有一点点法的基础。但是到底是法治还是人治，党大还是法大，一直有争论。那么中共最后明确的拍板了，说这是个假命题，对吧？但终归我们今天看到，在全社会要推行这个枫桥经验，确实是一个很麻烦的事。这说明中共已经撕开脸了，他已经完全不要法律了。前面江湖时期好歹还在修，对吧？那么80年代曾经有过一些关于党大还是法大，那党委是不是要尊重法院的意见？我记得好像中国还拍过一部电影叫《T 省的8485年》，其中就涉及到一个承包的故事，到底承包人有没有权利动用合同允许他的这种自主经营权，包括利润的再分配权。除了上交国家利税以外，给员工多发一点工资，促进工人的工作积极性。那么当年是有争论的，包括中央电视台都已经开始报道了。所以我们看到这种涉及到法律的权威还是党的权威，到底谁更重要？当年是有过一段探索的。那按照这部电影总结出来的经验教训，可以这样说，在发展经济的同时，党的干部要秉承中国共产党本身的创立原则，要给中国人带来更多的幸福、自由和经济的富足。我们知道，从80年代开始的这个改革的风气所谓的经济改革配套政治改革，到了89年以后就荡然无存了。但是当年还有一个提法叫不改革，谁不改革谁下台。所以我们看到，即便邓小平已经是一个垂暮老人了，但是他在所谓的南巡，是吧？你听这2个字你就应该知道，
中共的党内把它还是比作帝王的，是吧？只有帝王出巡江山，才会称之为巡，就像我们经常在中国看到的陵一样，对不对？孙中山有个中山陵，那么蒋介石死了叫什么呢？暂错慈禧，都是按帝王的规制来用词的。很多人们习以为常的名词背后都隐藏着很多中国传统中的故事。那么几十年下来，我们看到了这一届政府明明确确的在左转，许多人还不相信。其实从709开始，中国的法律这一道遮羞布已经被撕开了。习胖上台以后推崇的枫桥经验，其实就是希望各地能把问题在基层就把它解决掉，不要上交给上一级政府。那么群众斗群众相对来说群众监督群众这算是发动群众互相监督，那么先进带动后进，同时监督一些反改造分子，来稳定社会，这是一种典型的人民战争。所谓的发动群众的同时，就赋予了基层的这些小官员可以领导老百姓的这些人，赋予了他们相当大的权利，其实已经跳过了法律的界限。中共创立之初一直到建政，到所谓的文革之后，那么反复的提及要建立一个现代的国家，带动中国进入一个相对文明的环境。那么到现在你看到了，不仅在香港，他们违背了一国两制的承诺，利用送中案摧毁香港仅有的法律这块基石。其实在内地他们也一直在这样做。2013年只是宣传，到了今天2019年，新华社又开始发通稿了，要发动和依靠群众，坚持矛盾不上交，就地解决。枫桥经验今天被拿出来说，证明整个社会已经不仅仅是打黑除恶了。原先的打黑除恶是希望打掉地方上所谓最后1公里的长耕种，让中共的管理能够延伸到社会的方方面面，全方位无死角，坚持党的领导。说白了就是这个东西。从去年我们就看到了3反5反的这个瘾开始查税，开始找后账。那么今年我们看到了有一些退休的官员离休的官员都已经被捕了，甚至有的人抓得快，判得也快。逐渐现在衍生到全民运动了，现在用运动来代替法律，不得不说这是一个退步，这是明确的在左转。很多人都不相信，说现代科技这么发达传媒这么丰富，那么在有互联网的时代，中共怎么可能再走到过去呢？而且经历过文革的人没有死最起码还没有死完，是吧？其实不是这样。文革虽然结束了，但是文革始终没有被清算。当年邓小平也仅仅是把这个盖子压住了，他清理了3种人，他把这个问题暂时的放在脑后，集中精力发展经济。现在共军发现，发展经济的同时，在引进市场经济的同时，不可能不带入政治自由。
所以他现在决定要重新打造党的领导。连续几年下来，他觉得自己的准备已经很充分了，所以今天又把枫桥经验拿出来说，摧毁了所有的关于文革之后中共党内达成的共识。接下来就是全民买单了，对吧？不仅仅是依据现有的科技手段来监控全民，那么他又要发动群众在基层互相监督、互相举报，把问题处理在基层。好在我们现在看到的只是一个枫桥经验，真要走到哪天，又给你搞一遍四清，推行桃园经验了，那么在全国范围内会出现更多的暴行。只能这样说，枫桥经验来了，桃园经验还远吗？祝大家好运，再见。